是，天气虽然寒冷，但楚歌奇人却有应对的妙招。在天气好的时候，牧民会宰杀驯鹿，提前储备食物。分解的鹿肉会进行天然储存，他们会用驯鹿肚皮将鹿血收集起来。鹿血的特殊功效能为他们在寒冷的天气中保驾护航。肆虐的暴风雪丝毫没有停歇的意思，即使外面再冷，他们也不能在屋里上厕所。在如此恶劣的极寒天气下，出去上厕所也是极其危险的一件事。为了防止暴风将帐篷掀翻，牧民们将雪橇车直接压在帐篷上，即使这样，帐篷依然被吹得摇摇欲坠。次日清晨，暴风雪终于停歇，这也给牧民留下了半米厚的积雪。所有的生活用品都被大雪覆盖。今天维克并没有出去放牧，而是来到冰上捕鱼。长期食用鹿肉虽然能够果腹，但鹿肉的低油脂很容易让他们的身体失衡，而冰下的白鱼含有大量的脂肪，白鱼也是良好的蛋白质来源。男人在外面忙碌的同时，